你好，我是大东，买了5个兔腿，今天咱们做一个冷吃兔。先把兔腿去血骨，沿着这个骨头往上剔就行了，慢点给它剔下来的。对，好过你了。兔肉再改成小块儿。 淘洗一遍，洗洗里边血水，切点姜片，大葱，把兔肉腌制一下，再来点盐入个底味儿，一勺白糖，料酒去腥，生抽，抓匀腌半个小时。干辣椒粒过一点水，去灰尘，炒的时候也不容易糊。 9道油，放入大葱、洋葱、姜，待会儿用这个葱油炒那个兔会更香。再放入大料白蔻、八角、山奈、小茴香、桂皮、陈皮，开小火把它的香味都炒出来。炸焦之后捞出来，油温升至7成热，下兔肉。 放入麻椒、花椒，开小火慢慢炒就行了。放入辣椒面，给它增加点红色。你看现在一倒辣椒面就稍微有点发红了。倒入辣椒粒儿，这个环节火不能太大，小火炒个10几分钟。 最后放点鸡粉、白芝麻，这个冷吃兔最后再放上1天就非常入味了。尝尝咋样？刚入口的时候微麻微辣，越嚼它那个辣味就上来了。你看外边。 跟炒焦了一层，味道有点像那种牛肉粒儿，但是比那种牛肉要软。把上面那个花椒刻一下，所以它这个更适合当个小吃吃，周末没事看剧的时候吃一点最爽了。 这是辣椒里边长肉，感觉今天吃的这个辣椒比以往吃的都要辣，好辣这个。